3倍。这周白银涨幅是黄金的整整3倍，白银涨了 2.53%， 黄金只涨 0.85%， 金银比价被一路压了下来。黄金呢，冲到4500门口又缩了回来，周五收在 4437.3， 4400这道坎守住了。那么问题来了，金银这波齐涨，到底是声浪图中的一次换挡加油，还是见顶之前的最后一冲？大家好，欢迎来到点金日记，我是您的贵金属向导小金。今天是2026年8月15号，星期六，我们照例做一期本周回顾，把这一整周黄金和白银的来龙去脉一次性给你梳理清楚。老规矩，郑重提醒一句，我在节目里讲的所有内容都只是我个人的观察和看法，不构成任何投资、交易或理财建议。市场有风险，你的每一笔决策都请自己独立判断，独立负责。在深入之前，先用30秒给你今天的3个核心要点。第一，收盘，黄金周五收在 4437.3， 一周小涨 0.85%， 白银收在 65.11， 一周大涨 2.53%， 白银明显跑赢。第二，最大的驱动，这一周没有惊天动地的大新闻，真正主导行情的是美债收益率的松动和美元的回落，给了贵金属一个温和向上的环境。第三，下周最该盯的一件事，4500这道整数关，黄金能不能带量站上去？还有月底的杰克逊霍尔央行年会，美联储的措辞会不会给行情添一把火？好，接下来我们就一个一个把这几点讲透。先看最新的周五这一天，因为它是整周的落点，也是我们所有数字的锚。周五黄金低开高走，盘中一度摸到4365附近，又被买盘拉回，最高冲到4454，最后收在 4437.3， 守稳了4400这个心理关口。白银更精神，周五收在 65.11， 继续站在65上方。然后我们把镜头拉远，看这一整周是怎么走到这里的。这一周的节奏其实是先扬后抑再企稳。周一到周二，金价一路往上冲，周二一度收到4467，离4500只有一步之遥。可就在4500这道大整数关前面，多头脚步慢了下来。周三获利盘一涌，金价回落到4420，到了周四、周五又慢慢把跌掉的收了回来。所以一周下来，黄金是净涨的，但涨得很克制，像一个人快到山顶时，先停下来喘口气。这里也顺便交代一个上期的伏笔，上一期我给出的判断是，只要4400不破，这波回调就还是声浪里的一次喘息，而不是反转。这一周的走势基本印证了这个看法，金价几次下探，4400都稳稳接住了，超买的压力也在回落中慢慢释放。当然，我也得诚实说一句，黄金始终没能真正咬下4500，冲高回落这个动作本身就是市场在提醒我们，上方的抛压是真实存在的，不能只看涨的一面。所以这一周我更愿意把它形容成稳中有进。进是因为金银都收红，4400守住了；稳是因为它没有一口气冲过头，反而把过热的情绪消化了一轮。这样的上涨，脚下反而更实。我们先把黄金这一周的路径拆开看。这一周黄金的运行区间大致就在4400到4470这一带，上沿是周二那根冲高到4467的高点，下沿是4400这个反复被买盘接住的位置。从均线上看，黄金现在稳稳站在50日均线4164的上方，这是多头的生命线，说明中短期的趋势还是向上的，但它同时又压在200日均线4589的下方，离得还有一段距离。你把这两条线放一起看就明白了，价格在50日线之上，200日线之下，这是一个强势修复反弹的位置，是从坑里往上爬，而且爬得挺稳，但还没爬到能喊新一轮主升浪的高度。谁在掌控盘面？短线是多头占优，
但每到4500这种大关口，空头就会探头出来试一试，双方还在拉锯。我打个比方你就懂了，你可以把4500想象成爬楼梯时的一个大平台，多头这一周好几次冲到平台边缘，想一脚跨上去，但每次到了跟前又觉得腿有点软，退了回来。这不代表他爬不上去，只是说明这个台阶确实高，需要攒够力气。通常这种大整数关口都不是一次就能干净利落突破的，往往要反复试探，磨上几回，才会有一次带量的真突破。所以对我们看盘的人来说，与其猜他哪一天突然跨过去，不如老老实实盯住2个信号，一是他能不能放量，二是突破之后还站不站得稳。光是盘中刺一下，收盘又掉回来，那种假突破最容易套人，尤其是在大关口附近。再说白银，这才是本周真正的亮点。白银这一周涨了 2.53%， 几乎是黄金涨幅的3倍，走得比大哥硬气得多。我们平时看金银比价这个指标，就是1盎司黄金能换多少盎司白银。这周从大约 69.3 一路压到了 68.2， 这个数字变小，意味着白银在相对变强，黄金在相对变弱。为什么会这样？你可以把白银理解成黄金的高弹性表亲，它盘子更小，投机属性更浓，而且它还有一半的工业需求身份。所以在这种没有恐慌，只是温和向上的环境里，资金的风险偏好稍微一回暖，白银往往就比黄金蹦得更高。但白银的高弹性是一把双刃剑，它涨起来比黄金猛，一旦市场转弱，它跌起来也会比黄金狠。所以这一周白银虽然领涨，你也别把它当成稳赢的选择。真正值得盯的是金银比价接下来的方向。如果比价继续往下走，说明白银的强势还在延续，这是一个健康的风险偏好回升的信号。可如果比价掉头往上，白银突然跑输黄金，那往往是市场避险情绪重新升温的前兆，反而要提高警惕。这一周比价是往下的，白银是加分的，记住这个基调。那么这一周到底是什么在推动金价？我得先跟你说实话，这一周并没有那种一锤定音的重磅新闻，真正在底下拖着行情的是2股力量：美债收益率的松动和美元的回落。这2样才是理解贵金属最核心的钥匙。我们一步一步来拆。先说美债收益率。黄金是一种不生息的资产，你把钱放在黄金上，它不像存款，不像债券那样每年给你利息。所以当美国国债的收益率高高在上的时候，持有黄金的机会成本就很贵，因为你本可以拿这笔钱去买国债，稳稳吃利息。反过来，一旦收益率往下松动，持有黄金的这个损失感就变小了，黄金的吸引力自然回升。这一周收益率整体是偏松的，这就是金价能稳住还能小涨的地基。你可以把收益率想象成黄金头上的一块天花板，天花板压得越低，黄金往上的空间就越舒展。这一周这块天花板悄悄抬高了一点点，黄金也就顺势往上探了探头。再说美元，国际金价是用美元标价的，这里有一个很朴素的跷跷板关系，美元贵了，别国的人拿本币换美元买金就更费钱，需求受压，金价承压，美元便宜了，黄金对全球买家就相对便宜，需求回暖，金价得到支撑。这一周美元整体偏弱，这就是白银这种高弹性品种能够放开手脚往上冲的另一个原因。你把这2点合起来看，收益率松，美元弱，等于给贵金属松了绑，不是有人在猛推它，而是压在它身上的2块石头，这周都轻了一点。那有没有避险因素在起作用？这一点我要格外克制的讲，因为这一周并没有出现新的足以点燃避险买盘的重大地缘冲突。金价这一周的上涨更多是收益率和美元这种宏观松绑的功劳，而不是恐慌情绪推上去的。这其实是个值得玩味的细节，一个没有恐慌，
单靠宏观环境改善就能稳步往上的黄金，底子反而更扎实，因为它不依赖某一场突发危机来撑场面。当然，反过来说，这也意味着一旦哪天真的冒出黑天鹅，避险这股还没进场的力量就会成为额外的向上弹药。所以避险这条线现在是备而未用，我们放在心里，继续跟踪。接着是很多朋友最关心的美联储，为什么美联储的态度对黄金这么关键？还是回到刚才那个不生息的逻辑，美联储决定的是利率的大方向，而利率又直接牵动实际利率，也就是名义利率减掉通胀之后，你手里的钱真正的购买力回报。实际利率越低，黄金这种不生息资产就越吃香，实际利率越高，黄金的压力就越大。现在市场纠结的点在于，美国通胀还赖在3%上方，没有痛快的回到目标，这让美联储不敢轻易大幅宽松。可经济和就业又有走软的迹象，又让市场惦记着降息。这种拉扯就是金价上有顶，下有底，来回震荡的深层原因。换句话说，现在的美联储像是站在两条河中间的一块石头上，左边是没退干净的通胀，右边是有点发凉的经济，它既不敢往左猛迈，也不敢往右快跑，只能小心翼翼地挪。对黄金来说，这种进退两难其实是好事，因为它意味着大幅加息的可能性很低，而降息的门虽然只是虚掩着，还没睁开，可市场已经闻到了那股宽松的味道。往下走，大家要重点留意月底的杰克逊霍尔全球央行年会，美联储主席在那种场合关于利率路径的任何措辞，都可能是下一波行情的导火索。好，聊完了基本面，我们来看图说话，从技术面找找线索。黄金这边，你要盯住的关键位很清楚，上方第一道是4470，这是这一周冲高回落的高点，不带量收复它，4500就无从谈起。而4589那条200日均线才是区分强反弹和真反转的总分水岭，只有站上去，才敢说趋势彻底翻多。下方第一道支撑就是4400，这个反复验证过的心理关口，它要是带量跌破，下一站看4300，再往下才是4164那条50日均线，那是多头真正的生命线，丢了它，中短期就要由强转弱。再看黄金的动能指标 RSI， 是衡量涨跌动能的指标，数值越高说明越超买，越低说明越超买，一般70以上算超买，30以下算超卖。目前黄金的14日 RSI 是 66.4， 处在中性偏多的区间，还没有回到超买，这一点其实挺重要。上一周金价冲高的时候 RSI 一度逼近超买，而这一周虽然价格还在高位， RSI 却回落到了 66.4， 说明前期那股过热的劲儿被消化掉了不少。放到开头那个问题上，这是个偏洗盘而非见顶的信号，动能没有走到极端，上方还留着继续推进的空间，而不是已经透支到没油了。白银的技术面思路是一样的，只是弹性更大，所以看位要更灵活一点。白银上方先看66这个近端阻力，站稳它，才有机会去挑战更上方的 70.9 那条200日均线。下方支撑看64，只要守住，白银的强势结构就还在。一旦跌破，短线要回补到 63.5 附近。白银的14日 RSI 现在是 61.8， 同样是中性，还没超买。你把金和银的 RSI 放一起看，会发现两个都在60上下的健康区间，没有一个走到极端。这说明这一波起涨是体力还够的上涨，而不是最后的强弩之末。这也是我这一周相对偏乐观的一个技术依据。不过，越是行情看起来顺的时候，我越要提醒你保持冷静。有几个风险必须摆在桌面上说清楚。第一，4500这道整数关，黄金这一周已经在它面前退了一次，大关口前的抛压是真实的。
不排除下周再试再退。第二，白银弹性大，涨得爽，跌得也快，追高白银的风险要比黄金高一截。第三，别忘了数据和事件的扰动，尤其是月底央行年会前后，市场很容易先假动作，再反手。所以无论你是看多还是看空，仓位和风险都要自己拿捏好，千万不要因为这一周涨了就头脑发热。市场从不缺机会，缺的是本金还在的耐心，请务必谨慎。好，最后我们把镜头转向下周，做一个前瞻。我习惯把它拆成短线怎么看和长线怎么看两层，因为这两层有时候答案并不一样。先说短线怎么看。下周有3件事你要盯紧。第一是关键位，上方4500是心理和技术的双重大关，黄金能不能带量站上去，是短线多头的头等大事。守不住的话，先看4400这个下沿还稳不稳。第二是场景推演，向上的剧本是黄金放量突破4470，进而站上4500，那这一波声浪就打开了新的空间，白银多半会跟着更凶的往上蹦。向下的剧本是黄金跌破4400并且带量，那就要小心回踩4300，甚至去测50日均线4164，白银大概率跌得更多。第三是事件，重点关注月底临近的杰克逊霍尔、全球央行年会，以及后续9月 FOMC 的降息路径定价，这些都是能撬动收益率和美元，进而牵动金价的大石头。这里也给你一个下周关注的时间清单：一是继续消化本周美国零售销售和消费者信心里透露出来的消费冷热，它牵动着通胀预期；二是留意任何美联储官员在央行年会前的放风讲话，措辞偏鹰还是偏鸽，会直接改变市场对9月降息的下注；三是盯紧美元指数和10年期美债收益率这2个温度计，它们往哪走，金价大概率就往反方向走。把这份清单存好，下周对着它一项一项看，你就不会被盘中的噪音带偏。再说长线怎么看，把时间拉长到几个月甚至更久。黄金的结构性支撑其实相当扎实，全球央行还在持续购金，去美元化的大趋势在走，美国的债务包袱越来越重，实际利率中期看是往下的方向，再叠加时不时冒头的地缘风险，这些慢变量才是黄金长期向上的真正底盘。所以你会看到一个有意思的组合，短线金价可能在4400到4500之间来回磨，甚至偶尔吓你一跳。长线大方向我依然是偏多的，短线的震荡不改长线的格局，这2个时间尺度不冲突。那么回到开头那个问题，这波金银齐涨到底是声浪的中继，还是见顶前的最后一冲？我的判断是更像声浪的中继，而不是见顶。3个理由：一，4400这道关这一周稳稳守住了，多头的地基没塌；二，金银2个的 RSI 都只在60出头，离超买还有距离，动能没透支；三，白银领涨，金银比价往下走，是风险偏好回暖的健康信号，而不是避险恐慌的味道。当然，这个判断有一个明确的正伪条件，如果下周黄金带量跌破4400，并且丢掉50日均线，那我会立刻修正看法。给你一句话，记住今天的核心，守住4400，声浪就没完。最后留个问题给你，你觉得下周黄金能不能真正站上4500？是突破，还是又一次冲高回落？在评论区打出你的判断，我们一起验证。再次强调一遍，以上所有内容都只是我个人的分析和观点，不构成任何投资或交易建议。市场瞬息万变，任何操作的盈亏都由你自己承担，请务必独立判断，谨慎决策，控制好风险。如果这期回顾对你有帮助，别忘了点赞、订阅，再顺手打开那个小铃铛，这样每天早晨的更新你都不会错过。我是小金，我们明天继续点金，明天见。